脸上油乎乎，身上胖嘟嘟，睡觉打呼噜，这些呀，8成是湿气在作怪。大家好，我是裴妮。在我们日常生活中呢，往往有一些我们不经意的小习惯呢，就会成为我们身体的加湿器。比如说久坐不动、常熬夜、贪食生冷、喜欢吃味道厚重的食物等等，这些都容易呢导致我们脾胃的功能变差，运化水湿的能力下降，湿气在体内积累。俗话说呢，千寒易除，一湿难去。湿气呢在体内时间久了，就会觉得困倦、头沉、头重如裹，提不起精神，懒得动弹，免疫力下降等等这些问题。久而久之呢，身体就会越来越虚，容易产生各种各样的问题。今天呢，给大家分享一个特别简单的方法，帮助我们赶走身体的水湿。你不用跑步，一练就会出汗。这个方法呢是倪海厦老师教给我们的，所以呢大家一定要点赞收藏起来了。觉得有用的，别忘了在评论区留下有用2字。那接下来呢，大家和我一起来学习。我们呢站立姿势，下半身是绷紧的，肩膀呢是放松的，两只手呢我们这样往下来按。侧面给大家展示一下，两只手呢往下按，四指呢尽量往上来翘。我们一起来做。往上的时候呢是吸气的，吸气，这里呢我们要记住啊，下半身永远都是紧绷的一个状态，是不松懈的，上半身呢是放松的。往下按的时候呢是掌根发力，手指一定要往上来抬，感觉呢就像是手撑在桌子上跳起来的感觉啊。再给大家演示一下，往上的时候是吸气，往下的时候是呼气。这个动作呢我们反复来做49下，就可以呢把身上的湿排掉，很多经络上的问题，经络上的湿呢也是可以去掉的。这个方法呢非常简单，易学实用，大家呢学会之后一定要练起来了。任何动作呢，我们都是贵在坚持。好了，那今天的视频呢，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